至1月2日下午收盘剔除未开板新股及 ST 股后两市有30只个股涨停，其中恒大 FF 宣告和解交网乐视网300104封板，截止收盘报 2.74 元，成交 2.15 亿元，涨停板数仍有 19.7585 万手买单排队接盘。消息面上，恒大健康2018年12月31日晚间公告称，公司与贾跃亭控制的 FF 达成了重组协议，据协议恒大先期投入了8亿美元，将转为 32% 的 FF 优先股权，并 100% 持有 FF 香港，而 FF 香港持有 FF 在中国的所有资产，包括 FF 中国和恒大法拉第等相关公司。贾跃亭则可以在5年内回购恒大持有的 32% 的 FF 股权，第一年内行使价为6亿美元，第二年到第五年行使价分别为7亿美元、8亿美元、9.2 亿美元、10.5 亿美元。此外，双方所有人协议将终止恒大无需再向 FF 注入资金，并同意解除现存的质押。双方还同意撤销及放弃所有现有诉讼、仲裁程序及所有未来诉讼的权利。最强风口创投三股涨停，实达集团、东方通信、通产立星股权转让五股涨停，山西路桥、光阳股份、奥伟通信、寻星股份、天祥环境。5G 板块六股涨停，东方通信、新天科技、特发信息、南京熊猫、达安股份、奥伟通信。涨停解码风险警示，股市有风险，入市需谨慎，警钟长鸣，违法必究，合法监管必暂免责声明，本栏仅供实战交流，不得作为入市依据。上游新闻记者石胜波。